我还是要说一次，每一次我听到孩子们跟我问好的时候，我感觉到我的存在。好，那今天呢是我们107学年度返校日。那为了让这个返校日更有意义呢，我们看到，我们往后再偷偷看一下，我们后面有一群哥哥姐姐，有要报叔叔阿姨吗？应该没有哈，都是哥哥姐姐，今天都是哥哥姐姐哈。今天哥哥姐姐们呢，要跟我们一起用我们的双手改变我们教室的。